年轻十八岁。哎，你好，你好，老板你好，那个精力旺盛，年轻十八岁，什么东西啊？你要干嘛？年幼稚啊！哦，原来年轻十八岁的呢。啊，我现在只剩十八岁。鞋子哥，喝喝喝啊！怎么可能？你们两个怎么那么幼稚，好不好？怎么可能喝了就变十八岁啊？啊，真的好。头发开始长出来了。哎呀，真的，我回到十八年前头发茂盛的时候啊。太好了。